大家好，今天要跟大家分享就是如何消除新刹车皮异音的小诀窍。那这是我刚买的刹车皮，那这块刹车皮的一些使用心得啊，跟一些后续的开箱，我也会跟大家再做一篇影片分享。那今天呢，主要就是跟大家分享，就是很多人都会有这个状况，就是我换了新的刹车皮，怎么刚开始使用啊会叽叽叫，或是我刹车皮用了一段时间之后，怎么开始会有一些异音。那其实在这边我分享一个很简单的小技巧，可以让你改善这个问题。那我们现在就来看一下怎么做吧。好，现在我们已经把新的刹车皮打开来了。那大家可以看到，这个是一个金属烧结的来历。然后新的刹车皮呢，因为它是这个刹车皮是烧上去的，所以其实大家可以看到这边边角角都会有一些毛边。那这个都是不会处理，就是直接出货给你的。所以说很多刹车皮它的毛边可能比较严重，那你在使用上去的时候，它没有办法，就是在毛边消除之前，它就会发出一个异音，让你在使用这个新刹车皮还没磨开之前，就有那种叽叽叫的声音，或是一些刹车的金属声。那要怎么消除这个声音的方法其实很简单，你只要去买这种纱布，砂纸才对，对。那要消除这个异音的方法很简单，你只要去买这个砂纸。那像我是直接买这种海绵砂纸，它就直接把砂纸已经放在这个海绵上，我就可以有一个东西可以抓着。那如果你想要省经费的话，那你就可以去买一张砂纸，然后再去把它贴在一个塑胶板啊或纸尺上面去使用。那这个成本砂纸一片大概就是7到10块。那我买这个海绵砂纸的话，就是大概25块左右。那方法很简单，就是直接把这个海绵砂纸对着这个毛边的地方来轻轻的磨。好，有没有看到这边已经有一些边边角被磨掉了？那我们就是把它大概倾斜大概45度这样去磨它，帮它做个倒角。那不用磨太多，就是磨一点就好。有些车店他们就是在帮你换刹车皮的时候，他们会比较细心，也会拿砂轮机去帮你，做一个修倒角动作。那如果你是像我一样都自己更换的话，那就是自己去买这种砂纸来。一来就是可以避免你拿砂轮机可能力道掌握不好，然后反而伤了这个来鳞片。那再来就是砂纸它可以选择号数，像我这片大概是320号的砂纸，它就是可以比较细致的把它磨出一个倒角来。好 ，OK， 现在大家可以看到这2片新的刹车来令都已经被我磨过了，那就可以看到它的这个地方边边的毛边已经消失了，然后都有做一个漂亮的倒角。那这样它在边边角角这边它就会比较服帖，它就不会说你的刹车皮在磨开之前会因为这些毛边而产生异音。像我知道，由于是伟士牌的车子，他们的前刹车的来令片，如果新的技师没有做倒角的话，就会很容易有这个声音。那如果你的车子也有这个问题的话，你也可以把它拆下来，然后把这个毛边修一修，那就可以很有效的消除异音了。那这是一个小诀窍，在这边跟大家分享。好，那这次影片就到这边咯，我们下次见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